是谁给我推荐的大苏山森林公园？这位网友出来，咱们好好聊一聊。我得爬山，爬20分钟，但是这里的风景真的很美。所以说呢，你要看到最美的风景，就必须付出代价。但是我觉得这个代价是值得的。所以呢，这位网友，咱们聊聊，你今天晚上想吃点啥？我请。这边的植被非常的茂盛，而且这里面的空气真的是超好的，非常非常棒。我想说，等下我拍完了，我一个人下去，会不会觉得有点吓人呢？其实呢，按行程的话，我现在应该回四川了，但是呢，我还是愿意留下来，因为我觉得光山县呢，其实我第一次来这个地方，那么就是这一次呢，我也希望就是通过我的镜头，告诉更多的人，光山其实是非常非常美的。那么其实昨天呢，我们也来过这个大苏森林公园。我今天为什么还要来这个地方呢？其实我觉得这一片森林啊，这个国家级的这个公园，其实我是1天的时间我是拍不出它的美的，所以我今天又来了。我现在呢要到这个山上去，要等到晚上。听说这座塔的这个夜景特别好看，所以呢我就要等到晚上的时候，我拍下这个夜景。走到这里的时候，这个树上呢有很多这个祈福用的这个红绳子。我现在终于来到这个顶上了，前面就是这座塔，是不是很美啊？大苏山国家森林公园位于河南省信阳市光山县，规划总面积2788.53公顷，森林覆盖率达到了92.3%，是国家4A 级旅游景区，全国10家文化生态景区。大苏山是一座生态福地、文化高山，核心区域内的千年古刹、净居寺更是佛教天台宗地的发祥地、始祖庭。大苏山是佛光笼罩的文化高山，镶嵌其中的净居寺，据中国寺庙与菩萨艺术排序，在全国主要的佛寺中名列第15位，是佛教天台宗地的始祖庭。宋真宗手书敕赐梵天寺，王母关主峰海拔433.9米，是光山县海拔最高的山峰。紫云塔高7层27米，下设塔刹和地宫，塔基直径12米，底面积113.04平方米，采用宋代的徽派建筑形式，既有南方的典雅，又有北方的厚重，既有中原文化的积淀，又有楚文化的底蕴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这个信阳市的光山县大苏森林公园，在我身后呢就是紫云塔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会在这里拍摄紫云塔的夜景。这边呢大概是晚上的7点半到8点钟的时候天黑，现在呢我就只能在这里慢慢的等到天黑。现在是晚上的7点半，我在这个上面已经等了接近3个小时了，但是呢，现在这个灯还没有亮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亮，我还是要继续的等下去，为了拍到最美最好看的景色，所以呢，再坚持一会儿。现在这个紫云塔上面这个温度呢是已经开始下降了而且吹着风，还好我今天带了一件外套还是有备而来的。